怪鸟的技术挺牛逼，佩雷拉不太好打赢他。他的身高有1.91米，臂展有2.03米，是标准的轻重量级中高配置身材，跟佩雷拉相比并不太吃亏。佩雷拉在 UFC 打了3场比赛就打了冠军战，怪鸟打了2场比赛也打了冠军战，钱德勒就打了1场比赛也打了冠军战。此3人乃白达拿特权之代表作3部曲啊！不过这3人来 UFC 之前都是自带牌面，带着其他赛事的冠军光环，而且进来以后比赛主打的就是炸裂，带着炸穿整个量级的气势，太凶残了。这其中钱德勒打的最蠢，怪鸟打的最凶，佩雷拉打的战力最细。除了指下巴钱德勒，其他2人都已经获得过冠军了。不得不说，大拿泛着绿光的眼色确实独到，慧眼识英才。在怪鸟负伤放弃轻重腰带1年多以后，他终于康复回归了。对上如今轻重和中量级最火热的明星小将佩雷拉，这场比赛肯定是彻底炸了。这2个人比赛肯定会打得特别精彩。从武器库选项上来看，个人感觉怪鸟还是更加丰富的，毕竟他是主打 MMA， 经验比佩雷拉更丰富。他还降服过佩雷拉的师尊巴西3拉中的至尊拉皇特谢拉，所以如果怪鸟想走地面降服佩雷拉的话，也不是没可能。但是佩雷拉的大手大脚大屁股大体重做相对应的防守也正合适。这场比赛的走势真是难预测呀。很多人说怪鸟像个大号夜魔，其实怪鸟还是有点武术搏击的基础，他在比赛中的空手道痕迹还是很明显的。夜魔除了练过点摔跤童子功，别的确实看不出来有啥流派。说是用过咏春，他又没有真正的仿师学艺过，都是自己整个木桩子自学的，就跟他的街舞一样，都是看视频自学，导致他年龄上来以后一点技术支撑都没有，谁也干不过了。回到怪鸟，他的上段冲拳空手道味道十足，有点像神奇小子，但是又比神奇的拳威力大上好几倍。他一凿拳冲过去，经常把人当场给打晕。佩雷拉又非常喜欢习惯性的直臂后仰格挡，很容易被怪鸟这种长枪式的直拳突破阵地，要是吃个几枪，那滋味可不好受啊。但是怪鸟的双手报价过低，比佩雷拉还低，又非常容易被佩雷拉的后仰前摆短炮轰炸，鸟脑袋被佩雷拉轰几炮，那滋味也不好受啊。这场长枪对短炮的比赛难以想象结局。来看一场怪鸟在 UFC 仅有的3场比赛中的其中一场，他的对手雷耶斯，前冠军挑战者，曾经连续拿下骨头前3个回合，后面2回合他求稳不要了，一直跑，结果直接被判输了。他这波操作也挺迷，他是挑战者，骨头是冠军，雷耶斯即使拿下了4回合，也应该再多争取一下，或者寻找终结的机会。他倒好，后2回合不要了，这可就得分不得势了。前面3回合只要有1个回合没判给他，他可就傻眼了。结果大家都知道，骨头判定胜，然后直接放弃了腰带，休息了3年多。这场比赛也能看出骨头并不是无敌的，体育运动没有不败之地，强如骨头赢了15场冠军战的男人也有如此艰难的时刻。比赛开始，怪鸟这大开大合的身形真像一只大鸟啊！雷耶斯的反架中扫非常疼，拳法也很好，但是怪鸟的节奏太诡异了，他有点摸不着头脑。怪鸟没事还喜欢拽拽自己的拳套，给自己的长枪上润滑，这张牙舞爪的进攻完全不怕吃拳，结果吃了一下重的，这一拳可够重了，听这声音有点疼，但还不够致晕。指了指对手表示肯定，马上还给对手一个重拳，对手有点慌，不过也是雷耶斯自己起腿有点没站稳。雷耶斯吃了重拳之后就去抱摔，这个选择很聪明，而且还成功摔倒了，还想做一个手臂三角。怪鸟主打的就是免疫手臂三角，特谢拉做了他好几次，把自己都做累了，也没能把他降服。雷耶斯的地面打的还是过于激进了，刚在半防守爬了几秒钟，就想过腿转7乘，犯了鹰派大忌，果然被怪鸟马上起脚翻转，成功回到了站立。如果是鹰派成员在这个位置，就不会如此着急的去过腿7乘，现在是趴着拱他个1-2分钟，休息够了再去过腿。回到站立，怪鸟还在给自己的长枪上润滑油，这些多余动作施法前摇，丝毫不亚于钻石的第6苦茶籽啊。但是施法前摇也不耽误他揍人，这3拳揍的把雷耶斯给打懵了，给定在那儿了。后续的追击，怪鸟还有飞天跳拳，此人如此年轻就已经习得了罗梅罗的秘密武器。其实雷耶斯的反击命中很多，而且也都是很重的拳。怪鸟的康基达确实顶啊，2个人挨了拳的反应完全不是一个级别，换拳完全不再怕的，这声音简直是打肉沙袋呀！听起来挺爽。雷耶斯已经对自己的拳头没啥自信了，而且被压迫的体能下滑很严重，自己的大杀器中扫也威力下降了。这么说的话，怪鸟的打法确实跟巅峰夜魔有点像，都是顶着超越同级别的康基达，执行着赶羊战术。对手被赶这么1-2个回合，体能就掉没了。雷耶斯的拳架已经被打散了，彻底掉入了怪鸟想要的节奏。在体能和康基达不对等的情况下，同步掉血，雷耶斯的胜率就不高了。最后几秒钟，这些拳的声音也非常的酥脆。还潇洒的躲过了最后一拳。就是从第1回合的这一拳开始，雷耶斯的节奏被彻底打断了。场上的2个人都清晰地发现了双方拳指和康基达的差距。雷耶斯的拳伤又不够高，如果他能像锤子一样狡猾，还可以依靠锤子战法缓解拖延几个回合，不至于1个回合就吃到那么多的重拳。第2回合他也没有做出战术调整，还是想跟怪鸟打一打技术。如果能把罗梅罗和锤子的奸诈分给雷耶斯一点，他也不至于后期被打得那么惨呀。怪鸟又磨了磨长枪，却突然发射了左拳，还挺有策略。雷耶斯准备殊死一搏了，是个爷们儿，可惜发射了7-8拳，一拳也没掏实。自己起腿又吃了一炮，第1回合也是这样，命中重击的怪鸟又兽性大发，雷耶斯被揍得满脸鲜血。逃跑的过程中使了个回马枪，这一拳可也不轻啊！听一听现场的原声。
可是怪鸟还是没啥反应，可能是发力的距离比较短。这家伙越吃拳越兴奋呢，顶着拳往上换血。又同时打出了肘击，雷耶斯肘到了他的胳肢窝，怪鸟肘到了雷耶斯的脖子上。放完必杀技的怪鸟终于有点大意了，吃到了全场最重的一拳。这下他终于晃了。被打晃的他也会主动抱摔，就像打特谢拉那次一样。面对被打晃的怪鸟，雷耶斯居然特谢拉上身，他也来了个舍身跳关断头台，这下可完蛋了。怪鸟只要不傻，肯定会在这多歇一会儿。他真的在这儿休息了1分多钟，但是他要过腿的时候被一个上蹬踹到了，还挺危险的，看着就像被 KO 了一样。怪鸟缓过来一会儿，开始地面砸击，也够凶狠，这声音也够吓人。雷耶斯的脑袋被砸得撞到地上，被揍的实在是受不了了，站起来靠着龙边跑，要跑还不跑远点，又在龙边停住了。怪鸟吃到了这些伤害，他现在也想早点终结比赛了，使出了杰克肘击，前面2个肘击都没打中，第2个肘击打空，懒得转回身了，直接顺着劲儿来了个刘恺威肘击，黄金回旋肘，雷耶斯当场入睡，脸上的骨头都被打碎了，从此状态彻底下滑，跌出了一线挑战者的行列。其实这个肘击之前，怪鸟背后的漏洞还挺大的，但是雷耶斯已经被打得有点神志不清了，现在他的身体反应已经跟不上了，他就愣了那么0.5秒，就吃了一个完整的刘恺威肘击。雷耶斯之前跟佩雷拉一起训练过，他们2个人的体型差不多，有可能佩雷拉还会稍微重一点点。佩雷拉身边的训练队友老谢还有雷耶斯都跟怪鸟打过，这次他的备战经验应该挺丰富的了。有人说佩雷拉的战力还不够全面，因为他从来不换架。其实这是因为有一个前提原因在的，佩雷拉10年磨一炮，练出了无出其右的前摆拳，比很多人的后手拳还要重。让他舍近求远的换架，把自己的左炮换架换到后面，本来不换的话，前手中炮离对手更近，换架的话就放到了离对手更远的地方，这不是轻重倒置了吗？怪鸟能不能破解佩雷拉的低扫？佩雷拉如何面对怪鸟诡异的节奏？这场比赛谁赢都不奇怪呀。对观众来说是最大的受益者。